小猫咪咳嗽断不了根，怎么办？哎呦呀！突然被抓住了，这个是什么？有点可怕呀！跑啊！但是被抓住了啊，好像有点舒服哦，温温热热的，味道好像也好舒服，但是呀，好可怕呀！怎么会有火有烟的跑？这个毛条，冷静一下。怎么又拿这个吓我？好可恶的人类！我好委屈哦，今天。哎呦，怎么还有下半场不是结束了吗？啊，这个什么？哎，有点舒服。